现在我给大家介绍的是浪琴2015年在巴塞尔钟表展上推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表款，就是康柏月相计时腕表。这一枚腕表呢，它有搭载的非常实用以及一些复杂的功能。首先就是它的搭载的计时码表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呢，中央的部分是计时秒针，在下方这个月相盘的周围呢是12小时计时盘，圆盘里面我们还可以清楚的看到是月相的一个显示。在9点钟方位呢，这个部分的内圈是60分钟的计时盘，外圈它是一个24小时的一个计时盘。除了计时功能之外，它也搭载了非常实用的日期、星期和月相的功能，还有24小时的功能。可以看到12点钟这个小盘里面呢，左边是星期的一个显示，右边呢是月份的一个显示。在腕表的外圈的部分呢，它就是一个日期的显示，然后是借由一个月牙形指针来指示出日期。在整个设计的风格上呢，它还是维持的康柏一个比较经典运动的一个款式哦。材质上呢，有不锈钢、玫瑰金以及不锈钢搭配玫瑰金表圈的一个设计，其实在整个系列上的材质的选择上也是非常的丰富。表背的部分呢是透明底盖，可以看到呢是一个自动机芯的部分，然后在自动摆头的部分它是采用了一个玫瑰镀金的方式去展现它的一个质感，然后可以看到在计时案板以及表冠上呢也是采用了玫瑰金的一个设计，在这一款双色金搭配的一个材质上哦。那其实机芯的打磨呢，我们可以看得到，不管是倒角、晕纹打磨等等，都展现了浪琴一贯有非常精湛的一个技艺。在佩戴上也是非常适合亚洲男生手腕的大小，链带在感受上的佩戴上也是非常的舒服。